吓死我了！砰的一声，我还以为爆炸呢。您不废话吗？就是爆炸了。哦。华队，什么情况？爆炸引起的火灾，火已经灭了。现场发现一具烧焦的尸体。还有其他人受伤吗？暂时没发现。爆炸原因呢？消防员说可能是生物实验操作不当引发的爆炸。行吧，先上去看看。哎，往后稍稍，往后稍稍啊！看好自家孩子啊！哎，怎么回事？这是我家！同志，抱歉，事故现场暂时禁止进入。你是屋主是吧？什么情况？你屋子发生爆炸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我不知道啊！哎，等会儿，同志，你暂时肯定是不能进去的啊！你别着急啊，调查人员已经进入调查情况了，警方这边肯定需要你协助调查，好吧？你先别着急，我先问你啊。上去看看。爆炸在哪儿啊？这有个地下室，就这儿。走吧，下去吧。在这儿。唉，烧得面目全非了，已经无法辨认身份了。照一下手。这个是项链吗？先检查一下屋里吧。是。撤吧，让痕检组进来吧。好。是，我就说怎么一回家家都被炸了，肯定是有人擅自闯入动物的实验仪器，然后引发爆炸了。报告华队，附近监控文件已经得到了，现在已经开始做排查工作。然后根据痕检组的报告，死者手部烧焦严重，指纹无效了，但血型和 DNA 检测结果出来了，死者是这个人，名叫阿皮。你认识他吗？原来是他，他是个小偷。这小子看我年纪大好欺负，最近经常来我家附近骚扰我。原来是他偷偷摸摸溜进我家，动我的化学仪器，把自己炸死了。这小子真能作死啊！这么说来，我们的确在他手里发现了个项链啊，这是你的吗？是，这是我的。小陶，哎，出来一趟。让博士先回吧。案发现场他暂时住不了了，叫人安排一下博士的住宿问题。好，现在准备出车去阿皮家。哎，对了，让博士也留一份血型、DNA 之类的信息，毕竟现在他是事件唯一的相关人士，让他配合一下。是。皮子，皮子，阿姨，你认识这个人吗？是那个生物学博士吗？是啊，你怎么知道？我儿子半年前给他捐过骨髓，他有白血病。白血病？做的骨髓移植手术是我儿子捐的。我的皮子，我的皮子。先检查一下电脑吧。QQ 还自动登录了，聊天记录好像都挺正常的。看一下网站历史记录吧。哎，我再看看。等会儿再看吧，先看一下邮件。喂，华队，监控排查工作已经做完了，找到了死者生前的一些画面。好，我们调查结束即刻回去。小陶，拍照取证吧。好。 5月12号开始这小子在博士家门口鬼鬼祟祟的。21号和博士有过接触，然后就离开了。26号他扔石头把博士家玻璃砸了。然后28号半夜这小子又来了，看，还爬进去了。那4号还在这爬呢，然后手里抱着东西跑了。最后拍的是9号下午1点多。 这小子把监控砸了，全部就这些了。好的，去看一下博士和死者的 DNA 血型一不一样啊？我为什么要看他俩一不一样？让你去你就快点去。报告，华队，血型一样 ，DNA 不一样，
不对吗？有什么问题吗？不对。华队，尾山上发现一具尸体。